总是动手的人，让自己不会的黑手，身体硬上的根，不是想睡着了，忘了关掉了，闹钟什么的乱了节奏，我颤抖不起，但我不断的觉得我已经被你紧紧的牵手，我也会难过，但不算什么，因为这就是我的风格。告诉自己不要遗憾，微笑晚安。